全国新增新冠确诊病例7.9万例，其中重症130例。2026，没想到新冠又杀回来了，门诊中招的人一大堆。但这次除了常见的发烧、咳嗽，有很多人还会突然开始长荨麻疹，身上出现各种红色的丘疹，痒得不行。这其实是我们身体的免疫系统平衡被打破了，变得特别敏感，稍微受点刺激，身上就会出现风团、红斑这一类过敏性的皮疹，不仅穿衣服痒，睡觉也痒，严重影响生活。遇到这种情况，完全没必要硬扛，通过正确服用抗组胺药物，像比拉斯汀，30分钟左右就能缓解瘙痒，抑制风团。而且这类抗组胺药也是国内荨麻疹指南推荐的一线治疗药物。本身就有慢性荨麻疹的话，也可以遵医嘱长期服用。平时也要记得少去人员密集的地方，勤洗手，勤开窗。要是出现发热，及时去医院发热门诊，避免拖久损伤身体。